大家好，给大家分享一个课程里边的关于死亡冥想的一个感受。死亡冥想是我以前从来没经历过的这样的一种课程方式。因为我这个特殊情况吧，所以对死亡是一个很恐惧的一个状态。我的经历是比较特殊的，因为我的妈妈是在我18岁的时候就自杀的。就是这个事情对于我和我的兄弟姊妹的人生和生命都造成了一个巨大的一个影响，可以说是破坏性的。在这个课程上刚刚开始，没有几分钟，2、3分钟吧，也就会发现自己控制不住的那种情绪的深层的那种悲伤啊，巨大的那种恐惧啊，巨大的那种悲伤啊，倾泻而出。跟随着就是身体的一些反应开始，吐一些粘液，会咳嗽，会呕吐，眼泪肯定是止不住的流啊，就恨不得就是嚎啕大哭，这个过程当然心里是觉得，哎，再时间再久一点，我可以再深层的更多的去倾泻一下，把以前埋藏那么久的东西再往外释放释放。但课程就是这样的，接着就大概十几分钟吧，然后就让我们接着躺下来，然后经过上师的一个引领，我们去体验死亡怎样在我们身体上发生。没想到它竟然是那样的一个很平静的一个状态和我们平常这个不敢面对的这个死亡它截然不同。不能说它是一个什么。就是欢庆也好啊，恐惧也好啊，是无法逾越的一个面对的一个东西也好，但就是在课堂上，它是很平静的去过去的。这是万万没想到的，所以就很平静的体验到了这个死亡并没有那么可怕，也没有说，这是人生的一个终结甚至会觉得这是可能会，这是更伟大的一个开始。所以这个课程真的是非常奇妙的一种感受，把很多我们认为不可逾越的这些命题，生命的命题，拿来让我们去这样的去体会。所以上师的这个课程，他对我们这个课程的这种用心的这种去安排对我们这个引领。真的是可以说是改写我们的生命密码改写我们的基因，非常非常强大。只有两个字，感恩。再加两个字，感谢。好好珍惜每分每秒，都是无价的。谢谢大家。